以色列无人机现身了俄乌战场，伊朗设计的产品为什么最终演变成了来自东方的神秘力量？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刘小飞。俄乌战场打到现在，出现了一个有趣的现象，就是国内媒体在评估战场态势的时候，经常会把某种武器的作用当作争论的焦点，而且还经常是吵得不可开交。吵到最后，俄乌双方使用的不少武器都成了关注热点，而且是毁誉参半了。不是被各路媒体封了神，就是被骂得一钱不值。比如以前乌方用的 TB2 无人机、M777 榴弹炮、海马斯火箭炮，还有俄军那边的电子干扰车，这边呢就说了，乌克兰获得了打击俄罗斯的神器，对面就得嚷嚷说乌军拿到的武器一钱不值，已经被俄军消灭了好几轮了。双方呢都陷入了非常情绪化的状态，而且到今天我们还能看到围绕一种新出厂的武器装备还这么争论呢。这种新装备就是伊朗提供给俄罗斯的沙希德136无人机，或者说是巡飞弹。那么乌克兰方面是公布了一批无人机的残骸照片，显示一架这种无人机是被乌军击落的。前一段时间呢，美国情报机构就说了，俄罗斯打算采购伊朗无人机，俄罗斯方面呢予以否认。现在可以证实，俄军确实是已经用了。这个无人机一亮相，有人就说了，俄军发射了伊朗造的灭乌神器，5连发蜂群打击，可以歼灭海马斯还有 M777，乌军要么投降，要么就是毁灭。还有人说，这无人机刚上战场就被击落了一架，可见俄军引进的东西它不怎么样。说实话，咱们作为旁观者，观察分析别人打仗，真的别这么意气用事，别营造氛围，别自己骗自己，别为了尊严瞎斗气儿。装备技术这些东西啊，真正要观察的是它的原理、使用方法、适用于什么情况，还有战场表现，这都是可以引导我们思考如何设计我们自己装备的。还有这样的观察可以帮助我们了解技术以及战术以及战略之间的内在逻辑跟互动关系。别人打仗，我们自己在家里边输出情绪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嘛。其实呢，伊朗这种沙希德136，熟悉装备的人一看都明白，它的设计是来自以色列的哈比无人机。两者特别相似，气动外形呢有很小的区别，发射方式呢也同一个模式，是一辆发射车，上面像蜂巢一样能装好几架无人机。但是那个沙希德136要比哈比大一些，装的炸药都要多，它是50公斤级的。哈比这种无人机呢，台海两岸都有，解放军还挺喜欢这东西。原来呢，我们跟以色列还达成过协议，对解放军的哈比无人机要进行升级改造。不过呢，这个计划一出来，美国马上出来阻拦，这个升级就没搞成。不过还好，以色列方面在别的领域用别的方式把该有的意思都对我们表达妥善了。现在我们自己在哈比基础上改进生产我们的 ASN301，就是国庆阅兵中大家看到的那种。如果有谁硬说这种无人机不堪一击，那不是打解放军的脸了吗？哈比无人机呢是反辐射无人机，用来打雷达的。如果目标没有任何雷达的信号，按说哈比不会去打。但是乌克兰方面又宣布，俄军用沙希德136已经击毁了乌军的装甲车辆 M777 榴弹炮，这就说明沙希德的制导方式跟原来那个被动的反辐射的哈比不同了。这有点类似以色列的哈洛比无人机，或者也被称为哈比2。这说明沙希德136要么是用了光学导引头，人在回路进行控制，但是目前呢公布的图像来看，也看不到沙希德136上面有什么光学导引头的窗口。要么就是沙希德136用了性能很好的毫米波主动雷达导引头。如果是这样的话，那的科技含量可就相当高了。伊朗能玩这么高端的技术，我们只能感叹这个东方的力量有点神秘了。当然，不管是什么力量输入给了伊朗，总之伊朗的军工科研能力还是挺值得尊重的。虽然他们的产品呢都不算特别先进，但是呢他们很重视通过各种渠道购买、收集其他国家的武器装备。仿制也好，研制也好，起码让自己的产品门类比较丰富了。比如反舰导弹方面，伊朗的产品击伤过以色列护卫舰；反坦克导弹领域呢，起码人家缴获了美军的海尔法导弹之后，现在能做激光半主动的热成像导引头的、可见光电射制导的，据说还有毫米波的。无人机方面呢，察打一体无人机，伊朗早就能生产，那比俄罗斯领先很多。它缴获了美国的 RQ170之后，伊朗自己还仿制出来加以改造，有了自己的半隐身察打一体无人机。伊朗这个国家啊，现在的发展局势呢，应该说不算特别好，但是长期面临各种压力，显然确实是激发这个民族的能力了。